也就是说，其实我们在生活当中其实经常在做这个事情。那么呢，我们公园的看鸟呢，和我们平时看我们的家有什么不一样呢？就是我们到公园里面去呢，看的是野生的鸟类，也就是说呢，它不会被圈养在某一处，然后会有更多的自己的生活，并且展示出更多的生活的习性，然后呢，让我们感到非常非常的有乐趣。然后呢，公园看鸟呢，而且还有不太一样的，就是呢，我们在大家其实可能平时上班呐、或者说出去玩，其实呢也偶尔会看到一些鸟类，就比如说在窗边啊等等之类的。那么公园呢相对来说呢是一个更加自然的环境，所以呢能够包含更多的一些鸟类。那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吧。然后刚才主持人有说我是05年开始接触自然观察的。当时为什么喜欢这件事情呢？就是我们当时我是初一的时候啊，然后呢我是报了那个我当时在广州念书，然后呢我是报了那个就是广州的少年宫的生物班。然后呢为什么喜欢呢？就是我们当时的老师呢，其实跟我当时其实很好笑，就是我去的时候呢，就是我们当时生物班，然后当时呢很多人会觉得生物班是不是可以就是相当于有点像补课的性质，但其实不是。后来发现呢，就是我们老师他是一个非常就是对我们非常的放养，然后呢就是会带我们到野外，然后进行各类生物的观察，所以慢慢的会觉得这件事情还蛮有趣的，就是跟我们在课本上，然后呢在学校里面的所有经历以及学习的知识都是非常不一样的。然后呢，不需要说我们就是上课的时候必须要安安静静，然后坐在课室里面，然后呢要遵守一定的纪律，然后呢必须安静的听讲。那么在野外的时候，你可以自由的去看，然后呢找你想看的东西，然后呢就是你也可以去问老师这些是什么，然后会非常的有自由的感觉。然后，但是当时其实并没有一个就是很详细的说，我必须要看什么生物，因为生物实在太多。比如说，很多人有些人喜欢看植物啊，那么我们有一些是喜欢看那个就是鱼类啊，或者昆虫啊等等，这个其实范围是非常广的。那么最后呢，到就是从这个观察到具体的看鸟，其实还好像没有点啊，到具体11年开始看鸟，就是到我大学的时候看鸟，其实还经历了蛮长的一段时间。11年的时候呢，是因为有一个专门看鸟的老师，然后呢，我们跟他一起出去到野外去玩，然后呢，他就非常的热情的给我们介绍了非常多鸟类的知识，而且呢，就是有点半强迫的说，你就跟我一起来玩吧。然后呢，就是每次他们出去看鸟的时候，就逼着我们过去，就是你一起过来吧。然后呢，就慢慢的就发现，观鸟这件事情真的是还蛮有乐趣的。然后后来观鸟了1年之后呢，就开始接触，就是我们带自然导赏。当时我们是在华南植物园，然后呢每周末都会在那边做志愿者，然后呢带着就是来植物园就是游玩的一些就是游客，然后呢让他们在植物园里面看鸟，因为植物园的环境也非常的好，所以能看的鸟类也很多。所以从那个时候呢，我也是开始就是带这些公众来进行观鸟活动，并且呢我个人会比较就是倾向于说做一些就是公众传播的一些活动内容。然后这个其实跟我自己专业有关系，然后包括做城市休闲啊，然后还有做包括我后来到英国，然后读那个户外环境可持续发展教育，然后呢这个呢其实都是跟我现在做的事情有很大的关系。而且我个人会觉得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就是我们不只是跟鸟类，而且呢我们跟就来参与的一些公众，然后呢来就是我们的爱好者来交流，其实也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然后呢，我是20年从英国回来的，然后22年的时候呢，就是一开始我们可能也是会帮别的机构带活动比较多，到后面呢，就是我们就希望这项活动能够就是影响到更多的人，然后让更多的人参与进来，因为以往的观鸟组织呢，一般是面对爱好者的。就是你要非常喜欢，然后呢就是你自己会有一定的经验，那么其实对于大部分的公众来说，其实是不太了解这个事情的。就是观鸟觉得是一件很难的事情，所以我们希望让大家能够就是感觉到，就是我们观鸟其实是一件非常简单而且非常容易的事情。就像我一开始说的，就是大家其实平时可能在农村里面看到鸡鸭鹅，那么其实也是一种观鸟的方式，那么其实是非常简单的一件事情。如果说我们在野外看鸟可能没有那么容易，那么我们从身边的鸟开始观察，掌握这个方式来说，就是其实是非常简单的一件事情。然后问一下大家，这个应该所有人都会在有印象都在深圳见到过吧？应该都有见到，我看大家都在点头啊。这个鸟我先不说名字，然后呢，这个鸟大家看到，我为什么放上这个照片？就是他们都在
就是我本来想放视频的，然后一下没有找那个视频。当然大家在网上应该能看到很多，就是我们就是现在大家玩梗，就是叫它电音小鸟，就是呢它嗓子非常非常大，你随便拍照它基本上都是在大喊大叫的一个状态，然后呢就是非常非常的吵，然后可以说是深圳就是应该说是最引人注目的鸟类之一。所以呢我们从这个鸟类开始呢，就是它非常非常的常见，我们可以先从观察它们开始。然后这种鸟呢，就是非常喜欢在草地上，而且成群结队的活动。它们非常喜欢群聚，就像我们很多人就是我们说伊人在一起，然后就开始聊天，然后所以他们就很喜欢聚在一起聊天。然后这个是这一种类型的鸟类的一个特征。那么不同的鸟类，它们的一些生活的习性和方式是不一样的。有些鸟呢喜欢自己一个，然后呢，比如说像猫头鹰啊、猛禽啊等等之类的，它们就是除了繁育的期间可能会就是找另一半，然后会两只在一起，但大部分时候可能都是单独行走。但是这种鸟呢是喜欢群居的，它们喜欢在一起聊天。然后我很喜欢拍这一类的照片，就是这个是在荔枝公园拍的，就是我们在深圳，其实大家都说大家在深圳非常的舒适，然后有很多公园，然后大家也很自由，就是可以在公园草坪上，就是直接随时就是可以躺着休闲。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我们在旁边就会有一只非常胆大的我们叫这个其实黑领椋鸟我们可以看到它是那个有黑色的一个领子。那它记鸟名气也很简单，就是它其实是有非常明显的特征的。那么这只黑领椋鸟呢，它其实在跟我们的就是市民生活了很长时间之后，它其实已经没有那么害怕了。而且呢，人如果没有主动靠近它的话呢，它其实没有那么怕人，这个距离其实大概有个1米。然后呢，所以它一点都不担心，然后就在旁边跳来跳去，然后人也没有说会要伤害它，或者说就是对它做出一些不利的举动，所以呢，它就很容易相信人类，然后来靠近。我觉得这个对于就是深圳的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这么成熟的大都市来说，这是一个非常温馨的一个场景。然后另外这个大家应该也是有见过的小黑鸟哦，这个鸟很有趣，就是这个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乌鸦。对，有师傅说是乌鸦，还有没有其他答案？乌冬，还有其他鹧鸪，还有其他答案吗？现在有3个答案，但是前面2个呢，我觉得还是比较接近了，因为呢，大家一般看到黑色的鸟，都会有一种这个是乌鸦吧这种反应，对吧？然后呢，对，然后呢，这个其实也是大家其实听到这个名字很多的，这个是八哥。但是就觉得其实八哥的名字还蛮常听到的，然后很多人会养，就是当然我们其实并不提倡养野鸟，因为野鸟呢，在这里提一下，就是因为野鸟的话，第一个呢，它身上可能会有比较多的一些细菌。第二个呢，就是野鸟其实习惯在野外生活的话呢，当它在圈养的这个小的区域里面，它其实心理上会有一点问题。就本来比如说我可以去就是整个地球玩，但是我现在只能在深圳，然后其实多少会有点难受。当然深圳这个好像比喻还是很大，那比如说我就只能在自己家里面活动，就像疫情的时候啊，如果说我们一直关在家里面，然后呢就是会产生一定的心理问题，就是整个就是会感觉到非常焦虑。那么对于鸟来说也是一样的，特别是很多在就是去捕获野鸟的这个过程中，其实很多野鸟会因此而死亡，就是因为它们总是会，特别是对于一些很小很活泼的鸟来说，就它们会一直去撞那个笼子。所以呢，当你有一只非常温顺愿意待在笼子里面的鸟的时候呢，它背后可能死掉了100只鸟。所以我们一般是不提倡养鸟的。当然以前呢，就是因为大家很喜欢听鸟的叫声，其实也是出于一种想亲近自然或亲近鸟类这种想法说，然后把它跟我们养在一起。但是大部分时候呢，其实对于鸟类来说是一件很残忍的事情。那么八哥来说呢，因为呢，为什么大家很喜欢养八哥呢？就是大家都知道它会，就是它的这个鸣管会学人说话。然后呢，当然，其实刚才我们讲的那个黑领椋鸟，其实也会学一点。这种鸟类呢，它的鸣管就是比较发达，然后它能够学习，就是一些周围的声音，包括鹦鹉也是这样。乌冬有时候也会学习，但是呢，其中的八哥是比较常，就是被人养的，觉得就是学话学的比较好的一种鸟。那么八哥是怎么辨认呢？我们其实呢，一般其实大家上下班，即使不在公园里面，其实都会见到这种鸟，而且它们很喜欢。我看到我拍这个环境，就是我专门放了一些环境照，就是它们很喜欢在人居住的地方活动，特别是大家如果说有开车或者说经过就是红绿灯的这个路口，大家
下，特别是最近还有前段时间的时候，就是会有很多八哥在这个路灯啊，然后呢还有在这个就是桥洞附近穿行，然后就会钻到那个红绿灯的那个杆子里面。那么其实他们是在里面做了巢的，大家可以留意一下，非常有趣哦。就是可能大家平时看到它飞来飞去没有太留意，大家可以注意一下，特别是红绿灯停车的时候就看，有个只那个八哥钻到那个红绿灯里面去了。那么他们就是已经习惯了，就是在城市里面生活，他们觉得这个地方还蛮不错的，就是他们很适应，所以他们的数量变得越来越多。而且八哥呢，就是在傍晚的时候呢，就是会也是一个群居性的鸟类，就是他们会聚在一起，就是他们平时可能白天会分散，然后到了下午大概傍晚的时候呢，就会聚到某几棵树上面，然后就大家开始聊天，今天你去了哪里啊？然后找到什么好吃的啊？明天你打算去哪里？就是非常叽叽喳喳的，就是非常的吵闹的一种鸟类，非常有趣哦。他们其实就是鸟类聚集起来聊天的话，他们会聊很多的内容，非常有意思。然后八哥的话呢，就是站的时候它不是很明显，但是教大家一个辨认技巧，就是呢，当它飞起来的时候呢，大家会看到就是它的翅膀底下会有2块很大的白色的斑点，很大的。然后这个地方呢，就这个好像指不到，然后就是在这个位置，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一点点白色的。然后这个时候呢，其实就有点需要大家用到空间的这个思考的那个能力，就是它们就是翅膀底下的这个斑。然后呢，当它收起来的时候，大家就看不到了。所以很多人为什么说觉得乍眼以为是乌鸦，或者是说乌冬等等之类，就可能因为就没有看到它的这个白色的斑块。如果它飞起来，就会非常的明显。那么另外还有一个特点呢，就是它的这个就是鼻子的位置会有一撮毛，我们知道它会长了一撮小鼻毛啊，所以我们就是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辨认的特征。当然叫起来的时候也是很容易辨认的。当然在公园里面的鸟呢就不会学人说话啊，只有在家里面养才会学人说话。这个就是刚才大家非常熟悉，非常熟悉，而且很多人就是看到我感觉就是现在就是我感觉在深圳的话呢，大家就是对鸟比较熟悉，会能够分辨出不同鸟的区别。但是呢，在我们就是前10年的时候前10年做活动的时候，就10年前或者10年前做活动的时候呢，基本上所有的鸟类都会被大家叫做麻雀。因为麻雀可能是大家最熟悉的鸟类之一了，然后呢，所以大家会见到所有鸟都会觉得麻雀，其实它们可能都是不同的鸟。所以呢，麻雀我之所以放在这里呢，是觉得大家其实很多人就是开始看鸟，或者说就是开始喜欢上看鸟的，都是从麻雀开始的，因为它真的很可爱。而且呢，我发现这几只放的都是一些喜欢群居的鸟类，就大家可以看到，就是麻雀也是一大群的。而且麻雀呢，相对于其他上面说的那2种鸟呢，我觉得是一种非常八卦的鸟类。就他们很喜欢，就是听一些八卦，然后一有什么事情，他们就全群学会飞过来看一下什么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呢，而且呢，他们就是内部的话，有时候他们会这样喜欢打架或玩耍吧。然后呢，就是其他鸟类其他的麻雀就会围在那里围观看他们打架。然后呢，就是有个视频好笑，就打着打着，他们就从那个房顶下面掉下去，然后所有麻雀都跑过去看。对，所以他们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然后呢，就是就是有一个非常有自己想法的一种小鸟。虽然它是小鸟，它也很常见，但是是非常特别的一种鸟。而且呢，麻雀在很久之前呢，就是大家会觉得它是吃谷子的，所以呢会觉得它是就是在我们人类认知里面觉得它是害鸟，就是觉得它吃掉了我们的粮食。然后所以有段时间呢，就是我们叫做除四害，其实麻雀是4害之一。但是后来发现呢，除掉了麻雀，反而那个稻谷长得更差了，因为都被虫子吃掉了。所以呢，其实麻雀呢，大部分时候呢，其实是吃掉稻谷上的虫子，而不是吃稻谷本身。所以呢，后来又为它证明了，因为发现麻雀是对我们很好的小鸟。所以呢，就是我们对鸟的认知呢，其实也会根据我们的时间啊，或者说我们的观察发生不同的变化。但是麻雀真的是很可爱的一个小鸟。然后这个呢，就是大家可能就是没有那么常见，但是留意看也是会有的。然后这个呢，就是最近，就是我们明天也会在荔枝公园有一场观鸟的活动，然后这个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察的对象。这个名字有一点难写，这里有一个名字叫小 PT， 对，小 PT， 然后其实这么念的，但是大家觉得很拗口，所以一般都叫它小 PT。小 PT 非常非常的可爱哦，就是我们很多人就是它有个俗名叫王八鸭子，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最右边，就是它是因为长得很圆。然后呢，就是在水下面的时候就非常像一只龟，所以呢，大家就叫它王八鸭子。然后最近因为是繁育的季节，那么其实繁育的季节来说，这些水鸟是最好观察的对象。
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左下角这一张图片呢，其实它是雕的这一个就是这个镜，然后去筑巢，这里是它的一个巢。然后在荔枝公园，其实大家自己去也是能够看到的，就是在那个湖面上，其实最近有非常非常多的巢。春夏季节呢，最好的观鸟的就是可以观察它们的一些育雏的行为。然后呢，就是它们育雏了之后呢，就是最近应该会有宝宝了，好像有一些已经出来了。然后我们看到中间这幅图片呢，就是它一窝可以有好多只宝宝，然后那些宝宝就会趴在妈妈的这个就是背上，包括天鹅，还有很多的一些雁鸭科的鸟类都会有这个特征，就它们的宝宝会就是一开始可能还没有长大，然后就会全收在妈妈的这个背上面，然后呢妈妈会带着它出去游，然后呢爸爸和妈妈有时候可能会换班，然后呢爸爸会找吃的回来，然后给妈妈和小宝宝们吃，然后呢这个整个过程其实还是蛮有趣的，就是我之前看到很多人有观察到，就是大家都会发现，特别是一开始没有什么经验的，就是第一年育雏的一些就是小鸟的话呢，比如说爸爸，因为他要负责那个捉鱼，就是捕鱼捉虾嘛，养宝宝，然后呢每次呢他们都会抓非常大的一些虾，然后发现宝宝都吃不进去，然后就不得不重新再去抓，然后或者是自己把它吃掉了，然后呢大家就说都不知道到底是给宝宝吃的还是给自己吃的。所以呢，就会有很多这样子有趣的一些就是行为可以观察到，就是我们这个时候就会觉得，就是包括其实鸟类，我们说的是现在的这个情况。那我们说到就是这个情景，大家应该是会比较熟悉的，就是在深圳湾拍的一群反嘴鹬。那么对于大部分人对于候鸟的一个印象，其实也是这样子的一个场景，应该是就是万鸟齐飞在这个海边上。那么这个情景呢，就是在秋冬间才能够见到的。那么我们前面的育雏是春夏天，所以呢，其实我们观鸟是非常有季节性的。很多人说我们在城市里面，特别是在南方，因为一年四季就是我们的树都是绿的，然后呢也没有说温差特别大，所以很多时候呢，我们就会觉得说，就是好像没有办法在城市里面感受到一年四季的变化，然后没有办法就是贴近自然。那么鸟类其实就是大家非常容易能够接触到四季变化的一种就是感知，就是因为每个季节，然后鸟类的行为都是不一样的，非常非常明显。那么这一只呢，也是就是这个反嘴鹬在深圳，我觉得深圳湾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地方，就是像放眼就是全国吧，就是深圳湾其实都是独一份的城市名片，就是因为我们的鸟类能够离人非常非常的近，然后呢，但是包括其实香港，比如说我们虽然他们那边保护也是做得很好，但是呢，也是为了保护吧，所以鸟类其实离我们的观鸟区域其实是非常有距离的，然后它们可能就是要很远很远，我们需要用单筒才能看见。但是在深圳，我们就直接就在岸边，然后蹲着就能够就是看到非常非常清晰，所以这个其实是很难得的一个情景。除了在深圳，可能就只有鄱阳湖那边，然后我们看白鹤的时候能够有这么近的距离。当然，因为鄱阳湖的话，基本上只有那几种鹤，然后看到的种类会比较少，但是在深圳就是能够看到各种就是不一样的鸟类，然后在你的眼前觅食，然后它们会有不同的生态位，然后呢，就是很多人就是包括大家应该能看到，就是大家去拍照的那些，就是我们叫做上了年纪的老人家们呢，就是能够在那边可能一坐就坐一整天，然后拍这个照片，然后也是非常近的，然后所以能够就拍出非常漂亮的照片。然后这个应该大家就这个应该大家有认识吗？有没有不认识的？这什么有没有印象？是白鹭还是鹤？黑脸琵鹭。黑脸。对，这个是深圳的，这好像还没有被定为市鸟哈，但是呢，就是大家都觉得它应该是市鸟。刚刚就是书也说啊，就是是不是白鹭或者鹤呢？其实这几个类别其实都非常非常的相近。然后呢，而且呢，就是因为我们这边其实是比较难见到鹤类的，然后这一类其实大部分都是鹿类。那么黑脸琵鹭呢，之前是我们的濒危的一个鸟类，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之前呢是数量非常非常稀少的，大家后来开始慢慢的保护了它之后呢，然后数量就慢慢的增加，然后呢去年吧，对，已经有7000多只了。然后当然还有其他的一些濒危的鸟类，为什么挑黑脸琵鹭讲呢？就是当我们去决定要保护一个鸟类，并且采取行动的时候，其实确实能够对它的生存产生一个积极的影响。那么现在另外
外一个就是跟它长得很像，叫小嘴鹬，然后也是可能全球就是反正只有几百对这样子，然后数量非常稀少，所以大家希望说能够保护这些鸟类，让它们不要就是在人类存在的这段时间就灭绝了，然后让它们能够就跟我们一起，然后生活在这片星球下面。就像我们深圳应该所有人都看过的，就在地铁站里面，就这是我们的家，也是他们的家，应该很多人都很熟悉这句话啊。这个大家应该更熟了，有没有不知道的？这个也是，这个是什么？有没有不知道的？红嘴。我听到有人说是红嘴鸥，没错，红嘴鸥是我们深圳最受欢迎的鸟类之一其实不能说只是在深圳，其实在全国范围内都是非常受欢迎的，这是放大版的。大家可能平时很少见到它停的时候的照片，就是停的时候，大家比较喜欢就是拍一些飞版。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就是红嘴鸥的话呢，就是是一种鸥类，然后呢，鸥类其实都是游禽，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这个脚就是都是弧状的，就是跟鸭子其实是同一个类型的觉得好像不太一样，是鸭子看起来比较笨，那个鸥这么优雅，然后觉得可能不太像，但是其实它们是同一种类型的鸟类，然后都是会在那个水上面游泳的，然后游泳非常的强。那么鸥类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观察过，在深圳湾的时候，就是它们其实是一个我们叫非常流氓的一种鸟类。对，就是它们其实除了就是会找人类抢吃的以外就是还会去欺负别的鸭子。就是有时候你会看到，就是一群的红嘴鸥，它就觉得这个鸭子过来抢了它们的食物，它们就会一起把那个鸭子摁到水里面去打。对，真的很可怕的。然后，而且我们这边的红嘴鸥因为体型比较小，所以还算是一种就是相对文明。对，相对文明，对，这个词用的很好。就是如果说大家有就是网上刷的比较多鸥的这个，就是其实在欧洲的地方，就是欧洲很多的地方，就是都有一种体型比较大的银鸥。银鸥是非常非常凶悍的一种鸟类，它们会直接从你的手里面抢吃的，就可能你就在路边吃着吃着，它突然间飞过来把你东西抢走了，就非常非常的就是很辛辣，可以说是，而且就是它根本就不管你这个东西是什么，它甚至就是也许它不一定是食物，它反正先叼来看看再说，就是那种情形。当时我们就是在那个英国的时候，就是我们在等船嘛，就在码头就是附近会有很多的那个海鲜餐厅，然后那个海鲜餐厅呢，他们就是会有棚子，然后搭了有那个就是棚子底下的一个就餐环境，他们是不能露天的，因为露天就是根本就是抵挡不了这些海鸥的这种，就我们平时叫海鸥，它其实是银鸥就是抵挡不了这种鸥类的进攻。当时因为那个就是我们那个餐厅的那个位置已经满了，所以我们就拿了那个餐，然后到那个就是码头上吃。其实很好笑，当时我们其实没有留意这个就是银鸥的问题，就算我们看了很多，然后呢旁边会有那个服务员一直在就是在喊大家海鸥，大家注意啦，就是那种就是一直在喊。然后呢，结果我们就买了那个就是那个蟹柳的面包，然后放在那里。结果刚刚放下来，他们就把那个我们的那个面包连着那个号码牌，就是一起叼走了。就是我们本来还有号码牌要去拿别的食物，结果连号码牌也一起拿走了，就是非常的夸张。然后我们只能说跟店家说我们的号码牌被海鸥叼走，但他们也很理解，就是确实会经常发生这种事情。所以呢，所以我们这边的这个红嘴鸥算是比较文明的还没有进化到那种就是会就是开始抢食物的这种阶段。但是我们在国外确实能够看到很多，就是那边的一些海鸥，就是他们会甚至直接到那个商店里面，直接就把那个薯条拿走了。对，会到便利店偷东西的，就很夸张。那么其实我们一般是不提倡就是投喂的。因为呢，就是实际上人类的一些食物对于鸟类来说呢，其实是会有伤害的。它们其实不能吃高油高盐的一些食物，它们对肠胃会有伤害。特别是对其他的鸟类来说，基本上吃的就是会肠胃炎。但是也很神奇，但是鸥类的话呢，可能真的是肠胃比较强大。相对来说呢，就是没有发现就是它们有一些就是因为这个就是有很严重的病害的情况，但是别的鸟类是会出现，但是大家还是尽量不要投喂吧，它可能投喂久了，也有可能会发展到会抢人类食物的这种情况而且确实人类食物的话呢，对他们来说是确实不太友好，虽然可能短期来说呢还就是看不出来，但长期来说一定是有危害的，所以我们都不太提倡去投喂野鸟，特别是野鸟，而如果自己家里养的肯定是没有关系的那么说到然后说回来，就是我们的林鸟，就是我们今天应该一会儿出去的时候，应该会
有非常大的概率能看到的。而且我们就是除了麻雀以外，这一只应该是南方的，就是很多喜欢观鸟的人就是入门的第一只鸟类，所以我们拿它做了我们的一个就是观察手册的一个封面。这个是冬天拍的，冬天的时候呢，它们就是毛茸茸的，因为它们就是为了要保暖，所以就是会把自己的羽毛蓬起来。然后当它们确实也会多吃点，所以呢看起来就是会圆滚滚的，比较胖一点，所以很可爱。然后呢，夏天的状态呢，大家看到就是在右边了。我为什么放这张图呢？也是因为我比较喜欢，就是连着身镜一起拍。就大家可以看到后面就是我们的那个就是前海的一个高楼。然后呢，这个鸟呢其实是基本上随处可见。当时呢，我观鸟的时候呢，就是我因为我爸爸妈妈一直知道我观鸟嘛。然后呢，他们有时候就会分享，就是他们看到鸟，所以他们这一种鸟是他们提到的最多的一种鸟类。就是我爸爸有时候下班回来，他就会跟我讲说，我那个今天上班的时候又看到那个脑袋尖尖的鸟，然后他其实一直都不记得这个鸟叫什么，但是他就记得它脑袋尖尖的。那么我们这个上面其实是这个红耳杯啊，我们叫做红耳杯的那个羽冠，然后呢，这个羽冠是有点尖尖的，然后呢，就是大家会觉得以前的话，我们会觉得它像有点以前就是我们说非主流的发型，有点杀马特，但是大家就觉得很可爱，现在又。那么还有几种呢，就是非常常见的，就是而且在网络上可能是就是大家开始入门，就是在从网络开始入门观鸟的非常常见的几种鸟。第一个是夜鹭，夜鹭呢就是大家觉得它有很多形态，而且呢有时候就是时而猥琐，然后时而就是英姿飒爽，然后呢所以呢就觉得这个鸟很有趣，然后呢很多人就是夜鹭又很常见，大家拍下来之后就问说这个是什么鸟？最后发现都是夜鹭，然后都以为是别的鸟，然后呢，就是会觉得这个鸟好有趣，然后就说它是百变的一种鸟类。那么另外一种鸟呢，是因为经常在人类的阳台筑巢，然后呢，所以被熟知的就是我们的这个朱颈斑鸠。朱颈斑鸠也是一种非常呆的鸟，这种鸟类就是一会儿我们如果出去的话，都是有可能见到。夜鹭可能不一定哦。夜鹭的话，因为我们叫夜鹭的话，一般它是就是在晚上活动比较多，白天其实相对来说活动会没有那么活跃，虽然白天也很多哈。然后呢，所以呢，而且见到的概率其实稍微低一点，但是其实数量是很多的。朱颈斑鸠是比较容易能见到的，特别是因为朱颈斑鸠是非常傻，有点小，我们说有点小的一种鸟类，就是而且非常好认。然后很多人的阳台都会配这个朱颈斑鸠筑过巢，因为它筑巢非常的潦草。然后呢，可能就放几根树枝，然后就开始下蛋，然后可能那个蛋就是都会滚到就是楼下去的那种，就非常夸张。所以大家就觉得这种鸟是不是有点傻呢？就是这种鸟其实大家就是光是一种鸟类，其实大家都可以观察非常长的时间。除了育雏以外呢，为什么说我们也觉得这个鸟类确实是有点傻？我们之前呢，就是在海上观鸟的时候呢，就是会发现，就比如说我们海岛一般呢，像猛禽都会停在非常非常就是高树的顶尖的位置，就是它能够就看到周围不同的情景。那么呢，当时有个游隼就已经停在那个树梢上了，然后朱颈斑鸠飞过的时候，它飞过去了，它觉得那好像一个东西耶那样子，然后呢好像是猛禽啊，它就会忍不住过去，然后就围着那个猛禽开始转。然后转着，然后转了好几圈，那个猛禽应该吃饱了，当时那个游隼，它转了大概有3圈之后，然后那个游隼就忍不住了，然后就飞起来去追它，然后它就开始跑。然后我们觉得肯定是会被追上的，所以我们觉得有时候这个朱颈斑鸠应该就是大自然对于就是猛禽的馈赠吧，就是因为它比较傻，然后数量又很多，然后呢就是而且又很喜欢去挑衅它的这个食物链的上游，然后呢就是很容易被抓住，而且呢大家看到它这个体型应该也能知道，就是它其实是鸽子，跟鸽子是同一类的。那么鸽子对于人类来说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食物，所以呢，就是所以我们想了一下，应该对于猛禽来说，这个鸟应该还是挺好吃的啊。对，是这样子的。但是呢，还放了一个，就是之前也是会有很多就是会食用夜鹭的情况，特别是虽然说这个话说起来觉得有点脸红啊，但是广东确实是很爱吃夜鹭。广东之前呢，特别是在一些就是隐秘的山庄里面，然后又就是在山里面又很容易抓嘛。然后他们这个在餐桌上面叫夜游鹤，确实大家就觉得它像鹤嘛。然后呢，说实话呢，从理论上来说呢，吃野鸟它肯定是不卫生的。然后呢，包括细菌啊，包括之前吃果子狸导致的等等的一些问题，这个肯定是不提倡的。第二个就是呢，真的从食性上来说，我们这个觉得这个鸟应该是不太好吃的，就是大家应该是为了猎奇才去吃它的，因为我们觉得好吃的应该是这一种，而不是这一种。这种其实鸟是基本上没有什么肉的。
然后呢就是瘦瘦的，应该是不太好吃的。然后呢就是像鸽子啊或者鸡这一种呢，就既然是被人类驯化过的，那么一定是比这些野味要好吃很多很多，就是已经老祖宗筛选过的，就是所以呢我们就不需要去吃野鸟，其实就是吃一些家养的，然后就是其实已经很好了。然后最右边的这个大家应该是我觉得没有深圳人不知道的一种鸟类，就是我们可以就是那个声音应该大家会经常听到，最近少了啊，最近应该就是这个鸟类大部分都找到对象了，所以就不喊了啊。平时的时候就然后一直在叫，一会儿可以出去的时候可以再听一下有没有能听到，应该所有深圳人都能知道。然后大家就这个鸟声音很大，就是很多人就觉得它好吵好吵好吵啊。然后呢，就是觉得就是不得安生，因为它可能有时候半夜也叫，然后傍晚的时候也叫。然后这个就是，但是很多人是没有见过它真的长什么样子的，因为其实它会藏在那个树冠的深处，然后会比较高，所以比较难见到。但是呢，很多时候呢，就是我们就是深圳人跟这个鸟类真的是关系非常密切，很多人觉得它会被吵得睡不着觉啊。然后我们谈到了刚才说的一些常见的鸟类，那么我们其实提到了两种方式，一种是用眼睛看，另外一个其实就是听。我们用眼睛看呢，其实对于我们大部分来说是一个比较就是直接的方式，看到就看到了。那么听可能会比较少一点，但实际上很多的林鸟，特别是我们在公园好像还好一些，但如果说到了一些就是比较就是林子比较茂密的地方呢，就会看不到那个鸟类，所以我们一般是靠听，然后来辨认这个鸟类的。然后呢，我们一般说看鸟，一般呢我们在常规来说是观鸟。我觉得观鸟这个词也有点意思啊，虽然说就是我们观鸟呢，就是可能是说比较顺口，但是实际上呢，就是我觉得观这个字体有点格物致知的这种感觉，就是因为观的话，它其实跟看不太一样，就是我们一般观在中国哲学里面就是要用心去体验，就是说要用心观。所以呢，鸟类的话也是可以从就是我们就是从看见，然后再到体会这件事情。然后包括结合这个，就是我们就是做这个为什么做观鸟学堂，是因为就是刚才除了说到就是我们就是其实很多之前观鸟是一个非常非常小众的一个事情，大家都觉得好难入门，因为我们看不见。就像刚刚一开始说的，它那个鸟好远好远，我根本看不见。但实际上呢，我们观鸟其实并没有这么难。然后我们也希望大家就是在观鸟的过程中，不需要什么特定的程序，不需要说看到我今天就是看一下黄历，今天适宜观鸟我才出门啊。但实际上呢，我们只要坐在办公室或者坐在那个窗边，然后都是可以开启我们的观鸟旅程的。然后而且呢，这个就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也不需要给它赋予什么很多的意义，说我们就是特别是因为我们有带很多就是亲子活动，当然这里有些小朋友可能特别的小，还没有到这个年龄，但是呢，我们很多就是家长呢会对孩子就是去参加这种活动会有很大的期待我们当然说它是一个科学的就是学习的过程，但是我们就是也不希望说太强调说孩子们到野外来就是来学习的，但是他们其实更多来是体验的，包括其实可能也是跟我一开始的经历有关，因为我一开始其实如果说跟我说这是一个上课要考试的事情，我可能没有这么喜欢看鸟，然后也没有这么喜欢就是到自然里面去玩耍。但是呢，如果说我们纯粹的把它当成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事情，只要我喜欢了，然后我就会一直去做。包括其实虽然像我们这种就是可能就是不算是特别专业的就是鸟类学家等等，但是我们其实当时在生物班里面其实也有很多的同学，他最后就是选择就是自己喜欢的一个，比如说在自然里面他看到昆虫，他最后选择了昆虫作为他的一个终身的事业。他其实一开始并不是说就是被逼着说这个学习非常有意义，然后呢我们一定要看多少种鸟，看多少种昆虫，没有这种强迫，但是他会慢慢的寻找到自己很喜欢的一个就是事情，然后呢因为当我们其实找人类嘛，就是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事情，他就会倾注自己所有的热情和时间，然后会把这件事情做得很好。那么其实即使说我们就是很多的同学，他们当时也许没有进入到这个行业，但是他们一直会记得说我们会需要保护我们自然，我们要怎么去跟我们的就是身边的这些鸟类啊，或者是其他的生物来和谐相处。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会觉得，就这件事情不需要赋予它特别特别重大的意义。但是呢，我们又会说，就是当你想要记住一只鸟的名字的时候呢，其实这个时候我们就从单纯的看见，然后去感知到它，然后呢进入到一个更深层次的一个阶段，就是我们说要从感知到理知的一个阶段，就是
我们一开始感知就只是用五官，然后比如说看，然后听等等之类。但是呢，当我们记住它的名字的时候，比如说，这个时候我一说夜路，大家突然间就开始想到，就是我刚才就是可能跟大家讲了很多跟夜路有关的一些内容，然后讲了小 PT， 就想到他们的御厨，然后他们的水上潮等等。这个时候，我们鸟类的名字就变成了一个很系统的，在我们脑海里构成了一个更广阔的关于自然的一个世界。所以呢，我们会觉得就是如果说大家觉得很有趣，然后很想去知道，然后呢很想去就是把这一条线索完全的记住，那么其实记住名字是一个非常的就是直接的一个方式。然后呢，我们观察的过程，这个就说了，我们如果说想细致的观察，以及说我们要记住它的名字有什么方式，我们可以看到这张照片，就是我们在做活动时候拍的。然后首先我们会有一个小小的一个辨识的手册，一会儿跟大家讲，就是哪一些手册会比较有用。另外就是我们可能会用望远镜去看，然后可能会用相机去拍，然后呢我们可能会用双筒会比较轻便一点。那么单筒的话，就是我们在海边，就是在深圳湾比较常用的那个就是设备，因为单筒的话呢，它比较重，然后而且就是观察的距离可能放大到大概25到60倍，所以呢这个会比较便携。然后所以一般来说，如果我们不是为了看非常非常远的鸟，一般我们是不拎这个大的这个望远镜。然后但是滩涂是必须的，要不然真其实挺远的。就像我们说远处的鸟类其实也挺好看，但是永远都看不见，所以呢我们就需要借助这个大的这个望远镜。那么大部分呢，就是我们看灵鸟或平时自己就是出门的话呢，就是带这种小的一个双筒望远镜就是足够了。因为我们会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望远镜怎么使用啊，因为很多时候就如果我们用的不对的话，可能也是看不清楚的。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观鸟的工具，这个其实讲的会比较简单一点，其实大家也不用说刻意的去记啊，就大家体验为主一会儿。然后呢，我们现在国内最权威的这个就是我们的中国鸟类观察手册，很厚的一本，特别重。但是它们里面就是主要是图绘的手册，以图绘为主。然后呢，因为只有图绘才能够很完整的展示鸟的各个部分的特征，所以我们一般鸟类的辨识图鉴都是有手绘的。因为如果是照片的话，可能会有光线啊，或者说角度的影响，可能不一定能看到全貌，所以都是手绘的。然后呢，我们就是除了就是用这个，就是当这本比较厚，我们也有一些各个地区的一些手册，这个是中国的。然后呢，包括就是全球各个不同的地方，也许会卖自己的这种小小的手册，比如说深圳啊，或者说有些南岭啊等等之类，有些地方它也会出自己的地区的手册，比如说上海啊、华南鸟类等等，就是香港鸟会有出一个就是比较薄一点的，就是比较便携一点，大家会比较喜欢用那一本。然后这本一般会放在家里面查看。然后中间的这一个呢，就是我们的鸟类中国观鸟记录中心，这个也算是非常非常就是大家用的很久的一个就是鸟类记录了。比如说它上面会有写，比如说我是定点，比如说这个地点，然后我们见到哪些鸟啊会记下来，然后呢这些都会记录。然后呢它还可以点亮我们的地图啊，就是我们去了哪里观鸟，就非常有集邮的这个乐趣。然后呢，另外一个懂鸟的这个程序呢，就是如果说我们看到有些鸟呢，就是自己因为如果用那个手册，如果一开始不是很熟悉的话，可能也不一定找到就是这个鸟是什么。所以呢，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就用懂鸟，然后我们用那个拍照拍下来之后再把它上传，然后就告诉你这是什么鸟。当然不完全的准确啊，因为这个涉及的技术比较复杂，而且鸟的这个就是刚才也说了，就图片它会就是很多数据可能有点缺失。然后可能看得不是很清楚，然后所以不一定完全的准确，但是这几个是非常好的一个辅助的，也是我们平常在活动也是我自己用的比较多的。然后这两个呢，其实是康奈尔大学开发的那个，就是也是有类似的用途，就包括辨鸟，然后还有记录的一个方式，而且它还有一些足迹。其实这两个的话呢，界面会更好看一点，这两个是 APP， 是没有小程序的，那两个是有小程序。这两个 APP 呢，我个人没有很习惯用，因为它是 APP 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我觉得它就是会有一点点慢。然后呢，我喜欢比较干净的界面，但是有一些伙伴呢是觉得这个界面就是做的那个 UI 的视觉效果非常的漂亮，就我一打开就能看到我看过的所有的鸟种，然后每种鸟的照片都有，会比较明显一点。但是像观鸟记录中心呢，就只能看到名字，看不到照片，所以很多人就觉得好像还是这个Merlin 或者 eBird 会好用一些，所以就会用这两种，所以就根据大家的选择来用，基本上就是这几种在用。当然现在也有一些新的程序在开发中，但是目前还没有看到比这几个更好用的，所以大家如果要用的话可以用这几个。然后在后面简单的说一下，就是我们刚才讲了很多鸟类的有趣的一些东西，但是我们
就是一开始第一眼，很多人就是看到就是鸟类喜欢上的，就是我们刚刚说除了麻雀、圆滚滚，还有就是这个鸟类，就是它就像一个球一样，因为大家一眼看过去就是啊，觉得这个好可爱。那么这个也是我们就是希望就是大家在活动中感受到，就是一看到哦好可爱，就马上会有这种就是这种情感上的一种变化。那么这个是我们在观鸟过程中非常有趣的事情，因为有些鸟的个体真的长得很可爱，就像一个球。特别还有一些很多更像球的鸟类，我就没有放上，特别是冬天观鸟特别的有那个乐趣，就是包括我们开始展示的红耳杯，就是冬天的鸟类都是圆滚滚的，就觉得这个好有趣的。然后呢，在观鸟的过程中呢，除了我们看到这个圆滚滚的鸟类，还有一些很多有意思的事情。这个是我们在观鸟过程中会看到一些就是别的一些动物。其实，在深圳的公园，应该大家平时因为我们喜欢自然的伙伴们，应该会有留意到，就是我们其实公园除了鸟类，还有很多其他的小动物，包括我们去野外也是，这动物就更多了。所以呢，除了我们观鸟以外呢，我们在平时其实还会看到其他的一些小松鼠等等之类的这一些生物，都是很有意思的。然后呢，这个还有一些有趣的事情呢，就是比如说像绿头鸭。这个绿头鸭大家应该知道，就是我们平时会吃掉它的那个绿头鸭，但是它也是有野外的种群的。那么后面看到这个大爷哈，他在赶这群鸭子。为什么？就是我们前段时间去从化的时候呢，就是有一些就是老人家很喜欢拍鸟，但是他们就是觉得，如果说到野外去观鸟，其实拍鸟其实是难度比较大的，所以他们就是会坐在河边，然后就是我觉得这个也有点心流的体验，就是你对着一个很普通的这个鸭子，然后呢，就是或者是我们右边的这个是鹅啊，然后呢，其实鹅的祖先是鸿雁，然后呢，怎么辨认呢？就是家鹅的话，大家会看到就是它头上会有一个瘤子，对，是鹅，然后然后上面会有一个瘤子，但是如果野生的那个鸿雁是没有这个瘤子的，其实是能够辨认，但是它长得很像，别的地方长得是一样的。所以呢，这个家养的话呢，其实也挺有乐趣的。我们就觉得，看到我们老人家一直在这里拍照，然后拍出这个鸭子游的场景啊，飞的场景啊，然后鸭子挤在一旁的场景啊，然后他们就会花钱，然后给到当地的这些就村民，让他们去帮忙赶一下这个鸭子，然后养个鸭子，然后他们去拍照。然后呢，我们会觉得，这个其实对于当地来说也是一个经济收入来源，就是非常的有趣。然后呢，当地就会觉得，这个就是也是一个蛮好的活动嘛，然后就会多一些的这种就是不一样的一个活动。然后呢，还有另外一种，这个是我们在增城驻村的时候做的活动，就是增城驻村呢是一片稻田，然后呢其实还蛮推荐大家去的，只是说不看鸟哦。然后这片稻田非常非常香，他们那边是专门盛产丝苗米的。到了季节的时候，就是我们一边看鸟，然后一边闻到那个稻田的香味，非常非常的舒服。然后呢，环境也非常好。然后这里面就会有很多稻田的鸟类，就是我们平时在城市公园里面看不见的，然后也是非常有趣味性的。然后呢，去了之后呢，可能大家还会说，去买一点丝苗米啊，然后去吃那边的鸡饭啊等等之类的。所以呢，就是我们看鸟本身呢，它其实可能是一个主题，但更多的时候，其实我们也能够体会到，就是在当地然后去进行更多的一个就是感知的一些活动。然后呢，我们平时的时候呢，就除了就是我们给 C 端服务，就大家可以个人报名以外呢，我们有时候也会跟一些团体合作。那么呢，这些团体呢，就是这个是我自己的校友会，就是因为我们校友会呢，就是经常会举办各种不同类型的活动。那么大家其实对观鸟来说也是个觉得很有意思的事情，所以呢，就是每年就是也会组织大家来参加我们的这个观鸟活动。这个是跟家人一起就是联合举办的一个活动。其实观鸟来说呢，就像我们刚才说的，就除了说鸟类很可爱，环境很可爱，然后呢其他动物也很可爱，那么其实我们一起观鸟的人也很可爱。就是我们在观鸟的过程中，然后会遇到很多有趣的人类，然后呢跟大家一起交流，发现大家其实有很多共通的地方，然后大家一起聊聊小鸟，然后其实是一件非常愉快的事情。然后所以我们就是觉得，这样子也是是一个非常非常有趣的一个团体的活动。那么我们其实最后选的这个是我们就是观鸟学堂in深圳的一个 slogan， 就是自然简单超有趣。这个是我们非常非常觉得就是在我们的活动，还有就是我们一直做的很多事情里面，希望给传达给大家的一个就是我们觉得就是接近自然本身就是一个非常自然的方式，就是我们每天就是眼睛一睁开，其实就能够去接触到的事情。然后呢，接触自然也是一件非常简单而且非常有趣的事情。然后呢，就是不需要把它变得很复杂，我们不需要就是一定强调说我记了1000种鸟名，看过多少种鸟，就是我们可以选择如果说我们很
喜欢，觉得集邮很有趣，可以选择。但是每个人就每一个观鸟人其实都可以有自己进入观鸟的这个方式，就是我们平时在就是在办公室看也是可以看的，然后呢到公园里面也是可以看，就是随时随地都可以进行的。然后这个如果说就是我们放下我们这样，如果说需要联系我们的话，也可以加一下我们。然后呢，这个期间然后呢，接下来的话呢，就是我们会可能时间讲的有点久啊，我们会稍微带大家就是体验一下，就是我们带了一些那个望远镜过来，然后会教一下大家怎么使用这个望远镜，然后呢带大家就是在门口看一下。我刚才在讲的时候，我一直盯在外面，看到有那个白精灵在外面走来走去啊。然后所以其实是我们觉得这个场地也非常好的，我门口其实就可以进行观鸟活动，然后呢就是大家一起走出门去。然后虽然我们今天就是因为人比较多啊，我们那个望远镜可能没有带那么多过来，然后大家可以交替的使用一下。然后特别是因为我们在公园观鸟的话，我们也不一定非要使用望远镜，因为呢就是大家走到，我们会提倡说大家先用肉眼观察，然后包括望远镜也是先用肉眼看到那只鸟在哪里，我们再用望远镜就是举起来去看，然后这样子其实是最快速的能够找到鸟的方式。然后那我们现在就我拿个望远镜过来了。那我好，谢谢木子老师的分享。那现在是一个 Q&A 环节，有没有